金爷，金王大哥，你们饶我一命吧！我家里还有个70岁的老妈呢。把这个松先绑上。起来，往地上装了，往地上。饶我吧！装进门啊，凭的就是个良心。老金哥们都明白呢。挖金子的嘛，没有个人组成的，都要靠大家一起才行的。装进不交，把金子藏下来。按老规矩嘛，要5马分尸呢。有这么个情况，你们都想清楚，我就不多说了。